大家在看电影会越来越简便的原因，是因为 Smart TV 的带入结合我们这个Soundbar，那Soundbar就可以跟电视整个做连结很快速的取得这些影片的这些内容然后透过它的数位输出来回送到我们的Soundbar。这个无疑呢，让我们能够感受到这整个的使用上会非常的简单，而且很轻松的就可以取得很好的音效，而不需要再大费周章的花很多的钱去搞这个前面的主声道、中置或后软道。那当然，在专业的系统上面，发烧友他还是有他所坚持的这个方向。那这个是不同的市场也是要跟大家做一个说明所以有机会的话，欢迎来试听看看这个 Parora 3它的音效我认为是一个很好入门，或者是说你能够欣赏到电影院的这种氛围，一个很好的一个入门的一个体验音响老司机，欢迎来试听。